今天的特别的节目，宜兰版的爱情一起问，特别篇，特别篇耶！哎，你今天是主角哦，你要好好的讲哦。先问一下我们今天的女事主，你今年几岁呢？23，23岁，血型哦，善于变通，应该是双子座，感受出来了，感受出来，一个 O 型的双子座，生肖是属龙。你以前交过几任？几任？一任。一任就多久？3年多。3年多，所以分手的契机是你们到了哪一个转捩点，无法继续走下去呢？个性吧。个性。是他的问题，我看得出来是他的问题。然后这样，人家可能还会关注你。而且等一下，就一问而已，很好猜。只有标准是什么？身高高。身高高多高？180。你姐夫都没180。换假象啊！换假象，你别这样。因为姐姐来说，你希望你的妹妹找到什么样的另外一半？养得起的。哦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聊一下，妹妹，请问一下你每个月都在怎么的啦？我算要成本嘛？对，我都要成本啦。哦，你虾皮淘宝的那个购物车，我们拿出来看一下。哎，它很省，它真的很省吗？就是你没有像你姐姐这么崇尚名牌的。你看一林在，哎呦。下次生日怎么办呢？到底要送什么？没有没有，干嘛？没有，我们真的是已经少数，我觉得已经很不崇尚名牌的女生了。她 YSL 以上她就不背了，她只背到 YSL 而已。对，就是没有哎。啊，最近有个黑色的那个 Chanel， 对 Chanel， 我有看到。重点不是你干嘛？对不对？这么多啊，喜欢180以上，然后要有担当，养得起。那妹妹这个养妹妹的成本是多少？很便宜，很便宜。你那个奶都好像在市场卖菜了一样，问到就俗个呀，乖乖的去买好啊。3万就可以啊。所以3万就可以。你如果把3万喊出来，妹妹心里就想，我以后真的只来3万的。搞不好我还有往上的可能，你刚刚全部给我打消掉了。所以你大男子主义没有？可以，大男人，所以他。讲就是那种，就是可能不太尊重你的意见。是要不要让他回？等很久了呢。节目制作人发言了。可以，但是不是这么强势。他的意思应该就是说男生要有主见吧？但他的主见是我们今天出去吃饭，他就说就吃这个，就吃这个。那对我可以。然后呢？你说可以哦，我那我不吃。我要换这个，我要换这个。讲男生要主见，可是他可能就是自己也有主见的。双子座不都這樣？我没有，我跟你讲，双子座他一看就知道。我水瓶座，是说，水瓶座跟双子座都是风象星座，所以我可以体会，我可以懂他，我可以了解他。像我跟双鱼座就不合，我也没想跟你。你要不要椅子就在这边直接变？人人都是有那个竞争机会。我认真讲，不无可能哦。我跟你讲，我朋友他是 OK 的。不要瞎掰好吗？不然就一个选项好了，因为我没有选择题，就是今天赚的蛮多的，蛮多要有一個对啊，蛮多是多少？就月入10万以上，然后跟一个可能月入5-6万，然后但是他可以花比较多的时间陪你，然后跟月入10万以上几乎没有时间陪你，你会选5-6万？你选5-6万？不对啊，妹妹刚刚一开始就讲啊，她要找一个不黏、跟她离远一点的男生，不是吗？可是她刚刚说她也会选5-6万啊，5-6万那每天陪你。没有啦，只有每天啊，就是。如果今天有个男生立刻跟你在一起，跟你讲说同居，我养你，不行，这样可能会招很多抱怨报名者哦。好，我先问最简单的，在一起多久可以牵手？牵手没差吧？那在一起前，你最觉得最多可以牵到哪里？很尴尬，但我们没闲聊。这个回答不好，报名者会暴增。对啊。对啊。妹妹暴增啊！妹妹不管讲什么，你都打马赛克，然后他就哇，我要。男生跟你出去，可能你们只是不是约会，就是出去玩。他突然搭你的肩膀，或者是他突然搂你的腰，这样子你是可以接受吗？你们在暧昧的阶段，可以啊，可以。那他如果突然就是，你们今天去淡水的合体，
那老海边上看夜景，这个景致，他原本已经搂着你了，搂着你之后，然后突然那个夕阳余晖告这样子，没有，已经晚上了，晚上了，然后突然，不想知道是你吗？没有，突然对面男的告在 NG 对面是巴黎左岸，然后突然就蹦蹦蹦，然后就有人放烟火这样，然后突然就这样过来偷亲你一下这样子，亲脸颊，脸颊，不，我讲鼻子。亲鼻子，没太穿了，太急了。脸颊，在那样的氛围下可以。哦，要分，前提是有一个氛围。有一个，那如果那他在买烟火，没有，你们少了，要带入的是谁的脸？已经有暧昧了，暧昧脸就不重要了。对啊，他已经确定是他喜欢的型了，才会跟他出去嘛。那你会回敬他吗？就哦，你不会就是回他一个，还是被动的一个机会？哦，他是被动的，他被动的。对，那你跟他讲干嘛？没有，我们要理解这件事。对啊，没有，你回去不要跟我讲，我会回去看影片。我要回去复习。那接下来，你不要再放一次。我们就进入下一个阶段了，就是在一起。哦，在一起。在一起之后，你觉得多久？这样太快了，我刚刚讲这个问题，没有多久可以，多久可以？你觉得你一可以讲？没有，然后讲一讲，然后就说，那我可以报名吗？多久？那我们拉回来就。他想，你这集我要开发票给你。对啊，他等一下问，他会讲一句话，所以妹妹你了解我了吗？你现在知道在一起前可以做到什么样的阶段，然后喜欢大男子主义的男生，然后希望可以 control 他的，然后有担当有钱的，确定这是你的想法，不是你姐姐的想法啊！你不要被姐姐灌输一些想法，知道吗？我根本没有灌输。对，但是我必须得说一件事，到底又跟你什么关系了？我必须得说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之前的女朋友都说我蛮大男人的。你在讲这句话的时候，我吓到。他讲这句话的时候在搓我的手，你知道吗？你今天听到一个，比如说你抽奖，他说什么？抽奖的条件可能说，身份证 F 什么，你要里面有139，然后你这时候说，我刚好有9，我就是这一个感觉，就是我刚好符合这个条件，然后我。那如果有的时候你去领检的时候，然后那个警察说，我发现你车上有9位啊，他说没有，车上就我1位。这个我没有忍住。我听太多次了。等一下。不要让一个小时的影片，它就只有1分钟。好 ，OK， 不要再插我话了。我想补充一个问题，就是你觉得什么样的男生算大男子主义？这个大男人怎么去吸引到你？因为大男人分很多种，应该要尊重他，但是他有自己的意见，对，主见。就是会跟他讲说，穿那么少干嘛啊？然后你给我买一件外套。这就是他们那种霸总剧看太多了啊！我都说那个是小说里面才出现的。那现实里面比较少，你干嘛这样乱摸他？他是啊，因为我讲话就比较凶啊。对，坐。你这不当然主人？没有，这是主人是宠物是吗？不能笑。我觉得应该就是他说的，就是有。吓死我！想说像姐夫这样。表现也不差吧？那这样是好事还是坏事？不差吧？就可能我在外面受到委屈的时候，他会跳出来，可能帮那一种的情况。哦。对啊，一定会出来帮你讲话的、啊，怎么可能不帮自己女？所以壮的你无法接受。不能太壮，他精壮。那我问你，跳舞的男生跟打篮球的男生，你比较喜欢哪一个？都可以。我都有。有的时候人生就是很复杂、很矛盾，就是他想要的 NG 身上就刚好都有，但是就不可能。好，最后 ending， 给我一个你对爱这件事情的描述。让他给一个范例给妹妹。什么对你来说什么是爱？对，我觉得就是希望他好。我觉得就是跟就是家人，爱可以化解很多东西，那跟喜欢就不一样。到任何事情我都会想要为他好。当然他一定也会有不好的地方，但你会想要包容他的全部，因为他是家人。OK， 我跟建明的爱其实一样。别我们讲什么，这个是有影片为证的、哦。就是今天爱，就是这个人是今天不管你在外面有多少的，有多少的形形色色，但
当你回到家见到那个人关上门来，你会把所有东西都抛开，他就是那样子在那里那样的一个存在。对我们来说，这就是爱，没错，就是你前辈，对对对，讲的。我觉得就是包容啊，就是愿意接纳这个人，即使还有很多，就是可能你还是不是很喜欢的缺点，可能身高或者什么。小声有的快乐妹妹妹妹，哎，我跟你讲哦，你跟妹妹喝一杯，快点，跟妹妹喝一杯。敬妹妹一杯，快点！你这个结尾一堆人报名，反正他会包容我。对，错了。跟各位说，是讲给我听的。但他录完这节，他直接记忆卡直接撕掉，不能报名。你们还要报名费？我现在就在这里报名费了。前阵子在学剪片，对不对？哎，不会剪片哦。哎，要不要剪到他？对，我跟你说，我家还有一台多的主机。哎呀，家有多？哦，你喜欢吗？第一次就你不要这么油腻，你要歧视性这么强，我认认真真，你喜欢猫吗？他是狗派，比较喜欢狗。我好油腻。我觉得爱了就是愿意接纳包容这个人。我给我们谢谢你。所以这支影片不是要帮他？是啊，是啊，这是额外的。番外篇，番外篇，要让大家知道这件事情，他对爱的定义是什么？对，整段妹妹的戏份不是。节目组的讲话，是什么说话？观众的角度太好笑了。没有，你应该要做一个简介。等一下我们人都去掉，啊这边就干净的背景，然后就说：“大家好，我是九 A。”对，然后个人资讯，然后给你差不多一分钟。那你最后跟大家说拜拜的时候，说：“哎，我九 A 八八这样。”对。就是开头剪辑是先把这一块挖掉，不要这样子。好，那今天呢算是爱情一起问的番外篇，然后也是为妹妹真友的一集特别一集，那也希望大家喜欢，然后也感谢哈、哦、有明明就的建明千惠，也代理主持人，然后以及 NG 公小米的 NG 哦，然后还有我们场外很多的观众好朋友，观众朋友对观众，场外也是观众场外是我的超级星期天。啊，如果想要了解更多妹妹的讯息的哦，那个 I G 在这边 ，OK， 好，哎、啊，最后有什么话想讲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好，那三二一，爱情有请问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拜拜拜拜